从小到大，我一直都是那个听话的孩子。我总觉得，比起自己的感受和需要，守护你才是更重要的事。可现在，我好像越来越无法欺骗自己的心了。我们改变了彼此的轨迹，像太阳和月亮，各自转动，又互相吸引。但我想要的。 早已不知如此。我感到自己好像一本书，被你一点一点翻阅着。我有些紧张，但不是因为被触及秘密，而是在期待我们共同翻开下一个篇章的那一刻。有人抢走了我的心，所以我画下他的样子，要让所有人知道他的罪行。如果他没有物归原主的打算，我无计可施，就只有。 爱上他一辈子，对于命运，我没有畏惧。我不知道这个选择是否正确，也不知道未来我是否会因此而后悔。但至少今天，我想只为自己做出这个决定。无论前方光辉无尽，还是永夜昏沉，只要有你在，我便能一直走下去。我只要你。 我想永远在你触手可及之处，在你缱绻目光之中，未来的每一秒我都不想错过。总有一天，全世界都会知道这是我最好的画作，因为画中的人是你，是我心中至爱，我会给你超越世间一切总和的幸福，就像你所给予我的那样。 你愿意给予我永远站在你身边的权利吗？等这一生迎来终结，我就去寻找下一个百年，再次对你一见钟情，留在你身边。请让我再一次，正式的成为你的家人吧。 乱动，我要怎么替你打扫？等等，我说了，先不要碰。我到底还是……真希望我的气息盖过一切，像烙印一样永不消失，就像。